将在本月26号举行个人演唱会的王杰日前来到北京，为这次演唱会做宣传。那么，对于王杰出道17年来的首次内地歌唱，王杰的歌迷当然是给予了热情回应了。不过，这个热情呢，可是把刚到北京的王杰是吓了一跳。临近中午，王杰乘坐的飞机抵达北京国际机场，此时场外近50名媒体记者和歌迷早已等候在此。11:40，一身休闲打扮的王杰刚刚走出机场，就立即陷入了歌迷和媒体的包围之中。北京歌迷的热情显然出乎王杰的意料，由于歌迷的过度拥挤，以至于王杰还来不及跟观众打个招呼，就匆匆赶往演唱会发布会现场。机场的一幕显然也让王杰心绪难平。在稍后举行的演唱会发布会上，王杰对北京歌迷的热情还是念念不忘。因为你心里面是又高兴又不好意思，因为我觉得老师好像在机场有这么多人的时候，我要妨碍到别人。我比较内向一点点，所以基本上我看到这种场面，在心里面又带一点乐，有点乐，很高兴这样子。而发布会现场的王杰同样没有逃出热情歌迷的包围，收礼收到手软。有歌迷珍藏的唱片封套、蛋糕、围巾，还有歌迷为王杰特制的一件白色睡衣。也许是鉴于北京歌迷如此的热情，王杰也要夸夸北京歌迷。因为我其实一早以前很久很久，我就一直很想在北京开演唱会。北京的观众朋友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地方，就是当你在唱歌的时候，他完完全全是很安静的在听你唱歌，而不是在下面跟着你吼啊，跟着你叫啊，那你唱歌起来就没有那个味道。可是当你唱完歌的时候，哇，他们就很疯狂很高兴，所以这个是一直以来我的期盼。出道17年，王杰发行了超过50张的个人专辑，举行了无数次的个人演唱会，却一直无缘与内地的歌迷在自己的演唱会上见面。所以即将举办的这场演唱会对于王杰来说意义非同一般，自然要格外重视。曲目方面几经权衡，决定以老歌为主，并且不排除会演唱别人的歌。而在舞台设计和灯光舞美方面，王杰也自信地表示会让大家耳目一新。让王杰特别强调的是演唱会的另外一个特点。我王杰的一向的作风跟习惯是从来没有 encore 这两个字的。我其实我对这件事情我反感了10几年。以前我们唱歌好像单位都一定要，我们制作单位一定要我们说好，唱完再见再见，明天见啊，早一点回家啦，那进去赶快换好衣服。但大家现场在那边 encore 那又蹦啊蹦啊，又跑出来啊，我又出来了，又唱两首歌了。我想这个是已经现在这5年来很多世界各地我在开演唱会的时候，那歌迷都已经很清楚了。所以如果我唱得好的话，最后的一首歌，我告诉你们是最后的一首歌，就是最后的一首歌。可是最后的一首歌我绝对会给你们一个惊喜，一个惊喜，我会让你们重来，哎，这首歌怎么可以是这个样唱的，不见得一定是王杰的歌。回顾王杰的歌曲多是艺术性慢板居多，再加上王杰本人不擅长跳舞，因此如何活跃演唱会的气氛应该是王杰近期内亟待解决的问题。明天王杰将做客娱乐现场大本营，想在第一时间了解王杰演唱会的内幕，就千万不要错过明天的娱乐现场。